所以呢，卵磷脂一，各位朋友，我们的一呢，卵磷脂跟一掺一起的，外面呢是卵磷脂一个孔，一个孔，有没有？然后一呢是脂溶性的啦 ，OK， 然后呢是肝脏能够储存的，一很重要，重要到什么程度？它能够把已经闭塞的毛细血管重新睁开。听到没有？比如说，很简单，很多人是不是打了 BCG 啊，或者是曾经有疤痕啊？如果好不完，它不是一个大个出来有没有？这个都跟缺乏一有很大的关系，死皮抑制生长，听到没有？然后呢，一如果女孩子吃多，你们能够预防肿瘤，尤其是卵巢囊肿啦、乳房的这些肿瘤啦，长期吃你能够改善，脑部、眼睛。的这些循环呢，跟一都很有关系，所以一是叫血管的清道夫，明白没有？那一呢也是生意术，如果那个女人吃多一，你们的阴道就不会这么干，听到没有？然后呢，男人吃一，你们就会增加产生精子的品质，所以一也叫生意术，明白没有？然后呢，一呢能够帮助我们的肝脏呢代谢跟消化脂肪，卵磷脂呢能够预防胆结石，听到没有？所以呢，一有胆结石的人可以接上来一，一有血管阻塞的这些问题，所以你通常你看啊，你问我高血压啦、胆固醇，我一定两个一起配的，一跟 Omega， 听到没有？这两个是最好的组合，一能够把毛细血管打开 ，Omega 能够不要让血液黏住一起，所以就不会中风哦。听到没有？所以两个加起来的名字，一个叫活血，另外一个叫化瘀，活血化瘀，明白没有？活血化瘀 ，OK， 卵磷脂呢能够帮助维生素 E 的输送，卵磷脂扮演乳化剂的角色，它能够把乳脂肪呢分成小块小块的单位，帮助我们消化。我们的卵磷脂呢是提炼来自蔬菜跟大豆油，明白没有？所以呢，我们有270克的。OK， 所以呢，女人吃卵磷脂，一皮肤老化也会慢。如果你看到那些人有斑哈，其实那些斑都跟胆跟小肠有关系的。你吃一段时间会改善的。OK， 好，你们知道我们的血管有分大血管、小血管跟毛细血管。那毛细血管就小到一个细胞可以进出，所以这种是最容易闭塞的。它怎么会塞呢？只要脂肪一在那边一氧化，它就塞了。所以呢，大血管会阻塞，是因为毛细血管先阻塞。所以毛细血管呢，在哪里最多？皮肤最外面 ，OK， 还有我们的内脏最里面。所以我们的病有分三个阶段，我们有分表病，表的、里的，还有内的。听到没有？就是三层呐，听到没有？比如说，如果你这个病呢不严重，只是在皮肤，用手轻轻一揉它就好了。听到没有？那如果他已经到了内呢，有可能要靠手术啊。听到没有？那中医呢是靠什么？刮痧啦、拔罐啦，明白没有？然后呢，在里面一点呢，中医是靠针灸啦，西医就要靠破开来看。听到没有？但是呢，有一个能够更加好的呢，就是食物。我们的食物呢，只要被消化代谢进到血液，在里面它都能够去。听到没有？但是一定要一个条件，毛细血管不能够闭塞。听明白我讲什么吗？所以卵磷脂一能够打开闭塞的毛细血管，抖到什么力？